未来的癌症手术可能再也不用开刀了。新加坡南大最新研发出一款仅 4.4 毫米的微型机器人，它如米粒大小，却能在人体内自由穿梭，1秒内无缝完成切割、放药等5种复杂操作。这不是科幻，而是即将改变医疗方式的真实突破。今天我们一起来详细了解这项新技术，而它的诞生和生活在新加坡的我们息息相关。据统计，预计到2030年，新加坡每4个人里就有1位年过65岁的老人。随之而来的医疗资源的紧张和高昂的护理成本，是摆在每个家庭面前的严峻考验。公立医院急诊室的等候时间越来越长，病床周转率面临着巨大压力。面对这样的结构性困局，单纯增加医护人员数量已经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那就必须依靠硬核科技去寻找破局的杠杆。这正是新加坡政府每年将大约 2.2% 的国内生产总值投入研发，并在智慧国蓝图下大力推进医疗科技的根本原因。南洋理工大学这项微型机器人的诞生绝非偶然，它是新加坡试图用前沿技术应对老龄化挑战的实际举措。从经济学的角度来看，如果一种技术能够让癌症患者免去复杂的开刀手术，将原本需要住院1周的治疗缩短为1天的门诊手术，这不仅极大减轻了患者的肉体痛苦，更是对整个社会医疗成本的巨大释放。那么，这颗只有 4.4 毫米的科技种子，究竟是如何在复杂的人体内部执行极其精密的手术操作的？提到手术机器人，目前各大医院普及的达芬奇系统通常会最先跃入脑海。达芬奇确实精密，但它本质上依然是庞大且昂贵的机械臂，医生依然需要在患者身上打孔，完成微创操作。而南洋理工大学团队这次的突破，是一次从宏观机械向微观智能材料的重要跨越。这项发表在材料学顶级期刊《先进材料》上的技术，最核心的颠覆性在于它的动力和控制逻辑。这颗 4.4 毫米的机器人内部没有任何电池、马达或者线路，在微观尺度下，电池的体积和潜在的化学泄漏风险一直是致命的瓶颈。南洋理工大学的科学家巧妙地绕过了这个障碍，它的移动与导航完全依赖医生在体外施加的动态磁场。它就像一个在人体迷宫里听从无形磁力引导的微型助手，但真正让全球科学界侧目的是它极其出色的多功能集成能力。以往的微型机器人往往只能执行单一任务，要么只能负责送药，要么只能负责切割，功能非常局限。而南洋理工大学的这款设备采用了具有极强生物相容性的智能高分子材料和磁性颗粒复合而成，它能在不到1秒的时间内迅速响应外部磁场的变化，无缝切换5种不同的手术形态。在未来的癌症治疗场景中，医生可以通过极细的导管或者直接吞咽的方式将它送入体内。在磁场的高精度引导下，它能够逆着血流或者穿过粘液，游走到肿瘤的确切位置。首先，它会像一个微型机械手一样进行精准的组织取样，确诊后立刻在磁场指令下切换形态，变成一把微型手术刀，精准切除病变组织。最关键的是，在切除的同时，它还能原位精准释放高浓度的抗癌药物，整个过程一气呵成。这不仅将手术创伤降到了最低，更从根本上避免了传统全身化疗对健康细胞的无差别攻击，极大地降低了脱发、免疫力下降等严重的副作用。这种靶向治疗与即时外科干预的完美结合，正是未来精准医疗的终极形态。不过，这项听起来近乎完美的技术，真的能立刻走进本地医院的临床应用吗？目前，全球的微型医疗机器人赛道竞争极其激烈，除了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瑞士苏黎世联邦理工学院、德国马普所、美国麻省理工学院等全球顶尖科研机构都在积极布局。
面对未来高达数百亿美元的庞大市场，网络上不乏一些营销号鼓吹微型机器人马上就能治愈所有癌症的夸大言论。但理性的科技思维要求我们正视从实验室到真实手术台之间的巨大鸿沟。我们必须进行深度的客观分析。首先，人体绝对不是实验室里干净、平滑、静止的塑料管道，真实的血管里有湍急且脉动的血流，胃肠道有强烈的肌肉蠕动，体内充满了各种高粘度的体液，这些都会对外部磁场的精准穿透和微型机器人的运动控制造成极大的干扰。在充满粘液的动态器官中保持不到1毫米的定位精度，并且确保在切割肿瘤时不会误伤周围极其脆弱的神经和血管，是研发团队接下来必须跨越的巨大技术难关。其次，医疗技术的临床转化周期极其严苛，任何进入人体的异物都必须经过极其严格的生物相容性测试。机器人完成任务后如何安全降解或排出体外，会不会引发免疫系统的排异反应，这些都是需要长期数据支撑的。从基础的体外细胞实验到大型动物实验，再到获批进入人体临床试验，最后到最终通过新加坡卫生科学局或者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的严格审批，往往需要5年甚至10年的漫长沉淀。微型机器人的诞生绝对不是为了完全替代医生，而是要成为医生延伸进人体微观世界的得力助手。技术再精密，算法再先进，最终评估患者整体状况，做出诊断和切除决定的，依然是拥有丰富临床经验和深厚医学伦理底蕴的专业医师。这也意味着，距离它真正普及，让普通老百姓都能用得起，我们还需要一点时间与耐心。科技从来都不应该只是冰冷的参数、枯燥的论文或是资本市场上炒作的概念。当我们透过南洋理工大学这颗 4.4 毫米的微型机器人进行深度剖析后，看到的其实是未来医疗对生命尊严的极致呵护，对家庭纽带的看重，以及对长辈深深的敬意。新加坡的科研人员用最前沿的材料科学和磁控技术去解答最朴素的社会需求，去对抗生老病死的无力感，这本身就是一种极具温度的科技人文主义。或许在不久的将来，当我们的父母需要面对疾病的挑战时，他们不再需要经历漫长而痛苦的开创手术，不需要在重症监护室里插满管子，而是可以平静地接受一次微型的无创的精准治疗。上午做完手术，第2天就能和我们一起去东海岸公园散步，享受海风与阳光。这才是科技重塑生活的真正意义，也是人类不断攀登科学高峰的终极动力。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用理性思维深度解析前沿科技，用平时视角探讨社会发展趋势的内容，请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对于微型手术机器人这项技术的未来，你最大的期待是什么？或者你认为它在普及过程中最大的隐患又在哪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交流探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